146，喜见外地又言别。李益，十年离乱后，长大亦相逢。问姓今初见，称名亦旧容。别来沧海事，语罢暮天中。明日巴陵道，秋山又几重。147，云阳馆与寒深宿别。司空树，故人江海别，几度隔山川。乍见翻一梦，相悲各问年。孤灯寒照雨，深竹暗浮烟。更有明朝恨，离悲习共传。148，喜外地卢纶见宿。司空树，静夜似无邻，荒居旧夜贫。雨中黄叶树，灯下白头人。以我独陈酒，愧君相见平。平生自有份，况是蔡家亲。149，泽平后，宋人擘归。司空树，世乱同南去，时清独擘还。他乡生白发，旧国见青山。晓月过残垒，繁星宿故关。含情与衰草，处处伴愁颜。150，蜀先主庙。刘禹锡，天地英雄气，千秋尚凛然。世分三足鼎，业付五铢钱。德相能开国，生而不向贤。凄凉蜀故迹，来武未公前。151，莫翻故人。张籍，前年发肉汁，城下莫全失。翻汉断消息，此生长别离。无人收费账，归马是残骑。欲寄遗君在，天涯哭此时。152，赋得古原草送别。白居易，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远方清古道，秦岁皆荒城。又送王孙去，萋萋满别情。153，吕宿。杜牧，旅馆无凉伴，宁情自悄然。寒灯思旧事，断雁紧愁眠。远梦归清晓，家书到隔年。沧江好烟月，门际钓鱼船。